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皮皮。今天我给大家带来一个简易的电梯教程。首先呢，让我们来看一下需要用到的素材吧。有减号标记器、加号标记器、滑动方块、开关和岩石砖。需要用到的素材不多，话不多说，让我们开始制作吧。首先呢，先找一个合适的位置，向下打一格，然后放上减号标记器。向一侧呢扩展五格，在最后一格呢也放上一个减号标记器。再确定好另外两个减号标记器的位置，然后用岩石砖呢把它们连接起来。当然这里你也可以用自己觉得好看的方块来搭建哦。然后在减号标记器的上方呢放上三个岩石砖，在岩石砖上方呢放上加号标记器，然后把底部区域中间的草块全部打掉，之后呢用岩石砖把中间空出来的区域填上。在其他减号标记器的上方呢也都放上三个岩石砖，岩石砖上方也要放上加号标记器。用岩石砖把每个加号标记器直接连接起来。选一个加号标记器，在它的旁边放上滑动方块，注意滑动方块的方向。放好滑动方块之后呢，在它的侧方放上一个开关。这个时候我们打开开关，你就会发现我们制作完成的电梯就开始运动了。我们再开一次开关，电梯就会回到最开始的地方。这样呢，一个大型的电梯就制作完成了。怎么样，这期教程是不是很简单呢？今天的教程你们学会了吗？如果学会了的话，就赶快去找你的小伙伴们做测试吧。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